好，请100米组请将车辆推到安全区。100米组请将车辆推到安全区。好，起跑之后看一下，现在是。50寸哦，那个第一圈的时候排位没有多大变化，从场上只有 2、4、6、7辆车而已，比上一场多了几台哦，可见那个10寸组其实并不是赛事主力哦。不过你可以看到我们场上一大堆的 G6 新车，这个是12寸的部分哦。请注意，所有组别的决赛名单都已经贴出来了，包括100C、G6跟 KDR 的决赛名单都已经公布了哦。请这几组选手去公布栏确认一下。看到这个是8号车领先，是不是？我看 S2 马丁摩托动力的张瑞文哦，在他后方的是轮速车队的赖冠廷。两位选手速度很快哦，那已经拉开和后面选手的距离了。还是紧咬前面的张瑞文哦，咬了2、3圈，现在张瑞文在前面还是暂时可以领先，不过赖冠廷咬得很近哦。第一站在桃园极限的时候，赖冠廷拿下 G5 这一组的冠军。今天来到南部比较不常接触的这个赛道，看看能不能找定位啊。哎，这边两个人距离已经拉得更近了哦，直接在第二个左弯就来到极限段，赖冠廷。在直线切进内侧过得了吗？看看，没有，张瑞文还是守住自己外侧，这样子切进来，也不算关门呐、啊、哦，他本来就是走在他自己的线。赖冠廷如果车速看起来不错哦，应该还是有机会可以做超车，张瑞文还是要注意哦。第三位这台车，现在能看到车啊，然后第三名现在是在自己独走当中。这一组暂时领先的是 SM 马丁的张瑞文，紧咬的是轮速的赖冠廷。哎，赖冠廷切进内侧，两个人现在几乎同时进弯，出弯的时候张瑞文有比较好的位置哦。后面看到这个另外两位选手，一个是1号的张建国，然后跟轮速车队的陈亮宇7号车也在抢
比较好的位置距离上，不过已经比较落后了哦。现在张瑞文，哎呀，刚刚这个加角万里在冠名滑了一下，不过没有倒，还是好。最后一声呢，张瑞文惊险的拿下。